同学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雪雪老师。舞蹈让你遇见更美的自己。很多朋友对自己的肢体分解非常的僵硬，也就是其实我们的人体部位中段呢，以及我们的上部分分为很多部，比如说胸部就是我们单一的一个活动的训练。很多朋友呢，他的驼背不够挺拔。还有他抠胸，就是站在这里的时候，其实不仅仅是驼背，还有抠胸、抠肩膀。那我们呢，今天讲授一个活动我们胸腔的方式，让你对你的身体上半部分呢有一个很好的分解。这个地方灵活了之后，好，你就会知道你如何真正的挺胸、立腰、拔背，以及你的肩膀下沉了。好的，那我们首先呢说我们的胸部的活动分为4个方向，什么方向呢？好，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的胸部往这个方向正右方去移，也就是我们的腰部要拦腰截断的位置，看到没有？平移，平移，好，移到这个位置。好，我们的胸部向自己的右斜前方顶，也就是一个斜方形顶。好，左斜前方，好，左斜后方，含回来。回正，好，也就是我们用你的胸部去画一个正方形，看到没有？一个正方形。好，看一下老师的侧面。5、6、7，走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背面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3、4。好的，朋友们，我们就尽量用我们的胸部的这个部位去画一个矩形，也就是长方形，然后把它们连成一条线，也就是画一个圈。只用你的胸部去找，而是不要动其他的部位，不要加上自己的胯，加上自己的胯，其实你的上半身是没有动过的。胯定住之后，去做你的胸部单一的训练。好的，同学们，我们今天这节课主要教授大家胸部的运动，也就是对你的身体有具体每一方面的分解之后呢，你在跳舞的时候能够灵活运用。好的，我们这节课结束了，有问题的朋友可以在评论区给老师留言，下期再见。